大家好，今天一个医疗影像的多普勒分析仪的电脑崩坏了，需要我们进行系统恢复，它进不去系统，需要我们处理。经过我们处理呢，系统已经启动了，它这还有一些病毒，我们杀了一下。这个机器的配置非常低啊，才900兆内存，太古老了。它最重要的是这个多普勒文件，看能进来吗？这个是没有问题，这是达到客户的需求要求了。好，大家如果有类似的故障，都可以找我们，我们都可以处理。好，谢谢大家。